苗栗市公所呢斥资700万推动中苗铁路高架桥商场改善计划，除了设置新门面，让摊位招牌有统一的样貌，原有的空地呢也规划了有12个新摊位，打造成为崭新棒人市集，预计6月底前竣工，为地方带来新商机。为了妥善运用高架桥下空间，苗栗市公所推动中苗铁路高架桥商场改善计划，除了让商场的招牌有统一样貌，原有空地也规划成12个新摊位。那新的地方大概有12个摊位，未来我们会在，因为最近还在做最后的收尾工作，所以是还没有完成验收。那我们会最近请我们市场管理员把相关的招商办法会公告到我们市公所的网站。那文中是希望说尽量不要通知新的商品太多。斥资700万元改善高架桥商场，目前命名为棒人市集。商场的路线跳脱传统棋盘式，改采流线型样式，并规划小舞台，供学生或居民作为运动展演空间。若成效不错，将展开第二阶段改善计划。如果这个效果不错的话，我也会请我的里长或代表来做一个提议，来是不是我们把旧的阿冲棒的那个地方，那也找一点钱来把它整理起来。因为我今天去看那个很多屋顶都已经漏水了，甚至有些比较旧的东西我们把它稍微整理起来，让整个第一期跟第二期比较旧的都有可能成为一个新的东西。目前商场周围有篮球场、儿童设施，未来也希望将该处游民妥善安置，让公共空间回归市民共享，促进整体发展，带动地方商机。